今天的 vlog 内容呢，就是一个全新的主题，其实不是全新的，去年也做过类似，但我觉得就之前就是做这样的主题大家还挺喜欢，就是每月分享一个就是总和的好物吧。所以我决定叫这个主题叫 January Goodies， 再次那所以我今天这个主题就是跟你们分享我就是喜欢用的一些好物，这讲对吗？反正这个主题的名字就叫 Nubbies Goodies， 然后这次呢就是一月的好物分享。然后呢这几天就是非常快乐，为什么呢？因为从1月1号到1月3号我都在休息，然后1月1号我睡到了下午2点，1月2号我依然睡到了下午的2点左右，今天呢稍微早一点，10点多起来，然后明天又可以满满的正能量。那今天呢我的就是好物分享分成了几类，有一些就是我用了很久然后觉得很好用的，然后有一些是就是我新买的东西我想分享的，那有一些是就是别人送给我的，然后也跟你们分享。那让我们就在这个阳光明媚的一天开始。好想拍布布，锵，好可爱，布布。我才发现我做了一个蠢事，我竟然叫他布布。你不是布布，你是抱抱，我把他叫成我台北的猫了。抱抱，你说我是抱抱不是布布，我是抱抱不是布布。好了，布布布布拜拜。好，现在让我们开始在这阳光明媚的一天。然后我要跟大家说明一下，今天这一期 vlog 呢是没有广告，没有广告，没有广告，就是纯属自己喜欢的推荐。好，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这三把梳子。这个梳子其实是我被我姐姐种草之后，她一直都是用的这个梳子。那平时我出差的话我就会带这把小的，可以看到它挺小，就可以放到洗漱包里。它好用在的地方就是因为有一些梳子其实它那个塑料的感觉会让你觉得它就是在梳打结的时候就快要把你的头发全部薅下来，然后再加上它其实这个就气垫的部分，它这个针的地方感觉它老要掉出来，所以这个算是我认为用起来比较弹性，然后在用的过程当中不会觉得说扯头发薅头发，在梳头皮的时候又同时有就是按摩的效果，所以整体来说我觉得这个梳子算是还不错用，然后就是我会一直回购的一个梳子吧，因为我觉得梳子也是一个对于我来说经常不见的东西，就可能左放放右放放，酒店丢一个哪丢一个就没有了，所以我就囤了几把在家里，然后我妹也是用这个梳子。好，那接下来我觉得好用的这三个东西呢就是比较偏向于身体的保养类的东西。那这个呢就是每一个小季节或者每一小段时间有 holiday 或者是有特殊的节日，它就会出一些新款。那后来它还出了很多可爱，那我只是单纯觉得他们寄给我这个新的很可爱，所以就跟你们分享一下，因为我非常喜欢 avocado。 然后接下来就是这个可能对于就是平时日常就是在家里待比较长时间的人，就你们可能不会太有感觉，但是就经常出差的朋友们看过来，就是这个东西呢对我来说非常方便，各种地方飞来飞去，酒店的沐浴液也不一定用的习惯，但这个它就是属于很方便携带嘛，它就是身体摩擦膏，但它就是这种包装式的。它那个买来的时候它是一个三角形的一个小盒子，然后里面就很多条这个，那你就可以比如说带两条，你就根据你几天出差决定说你要带几条这个，所以出差的朋友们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方便非常好用的，然后它有非常多的口味。然后这个呢是我的一个爱用物吧，这个可以跟这个一起来推荐，女孩子嘛必备的东西，每一个月都会有那么几天不舒服。那我自己不是一个属于就是经就特别容易经痛的人，但是偶尔第一天第二天也会没有那么舒服，如果经痛的时候我没有这两个东西的话会没有安全感。那这个东西呢就是一个艾灸贴，它是就是陈曼姐送给我的，它这个东西呢就是长这个样子的，然后它这个地方就会发热，
然后他就把这个地方这样撕开，然后你把它贴在就是你肚子不舒服的那个位置，稍微我会贴靠下一点，然后一定要隔一层衣服或者裤子，然后它就会慢慢变暖。那你也可以贴在别的地方，肩颈不舒服啊，或者是腰不舒服也可以贴，就对于我来说很有效。接下来就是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我希望就是很多女生就是都能因为它而舒服一点。因为当时我第一次知道这个东西的时候，是我拍大猪仔的时候，就演九六的那个就是演员马月，他就跟我说，他说你知道有个东西像尿布一样，但它其实又是卫生棉。我说这是什么东西，他就说其实就像成人尿布。那我说那不就是尿布吗？他说不，他说不一样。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发现说这个东西太适合我了，因为我是一个睡觉比较不安分的人，我就会左转转右转转，然后左踢踢右踢踢。那我就觉得这个东西其实是造福喜欢侧着睡觉的女孩们，反正这确实真的好用才推荐给你们。它里面就是长这个样子，所以这两个东西就是我每个月特殊时期的时候的必备小物。还有这个东西是我最近也是不可缺少的口罩，因为其实现在戴口罩都是一个出门的必备，他们就给我做了就是有印我的名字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挺可爱的，就想分享给你。他们印了娜娜和娜比，有一种它只属于我那种感觉。但是昨天晚上我去看电影的时候，我身边的朋友还有我妈我妹他们都带了我的名字，就觉得还蛮好笑的。好，接下来呢就来到我非常兴奋的推荐了，因为这个部分呢就是我近半年最爱的零食总和。好，我一个一个来介绍。这个蒟蒻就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一个蒟蒻，主要是因为它的卡路里非常低，不是卡路里非常低，它是零卡。然后它也有这种大包装的，就什么口味都有的，就是这个是水蜜桃、葡萄跟这个是芒果。那这个的话就是水蜜桃和葡萄，这也是就是平时我工作的时候拿来当成小零食，因为零食也是我无法就抵抗的一部分，非常喜欢吃零食，就各种薯片啊什么。但有时候就是工作也不好吃，这种太油炸会长肉啊，会上火啊什么。所以就，我怎么默默就把它打开来了？这个就是一个口袋鸡胸肉，但这个是黑椒味的，它只有26卡路里，然后它里面就长这个样子，刚好没吃饭，吃一会儿。然后第三个呢，是怎么说？它已经可以荣登我的2020。就是最最最最爱的零食。这零食呢，为什么我会发现它？就是我在拍《潮流合伙人》的时候，我跟雨欣半夜肚子饿，他在写歌，他就跟我说，哎，当时就说你试一下我这个红薯干，他当时这么跟我说的。我说这个东西看起来就不知道，就看起来就也没有很诱人嘛，因为我通常零食就喜欢吃稍微重口味一点或者甜的什么的。他说不，他说你试一下，因为它长得就是这样子，就是很正常。我说你哪发现这个零食？他说我是在什么哪一个机场的候机室里面看到的，然后他说他超级爱吃。然后我吃完一个之后呢，我就默默拿了第二个。我说这个东西太可怕了，怎么会这么好吃，就好吃成这个样子。然后节目录完之后呢，就也就这样结束了。然后有一天我收包裹，然后收到了一大箱的这个东西，那我家现在大概有20几包这个紫薯仔，然后他也送了我这个红薯仔，但我觉得就红薯仔就没有那么好吃，就大家如果真的想试一下的话，就买这个紫薯仔。就真的如果喜欢吃甜的朋友们，然后又喜欢吃这种稍微有点粘牙、麦芽这种东西的话，我极力推荐这个东西给你们，真的非常好吃。好，说完了。我忍住了，我没有吃它。接下来我要推荐的呢是什么？我最近网淘了一些帽子，我觉得还不错。然后上一期 vlog， 也有人问我说，我那个帽子是什么牌子的？其实它没有牌子。这个帽子别看它松松垮垮的很大，但是它挺好看，它显脸小。就是我去那个超市戴那个帽子，就是圣诞节的那一期。它就是长这样，虽然它真的就是有点大，有时候就会慢慢的就是就是这样滑下来，但是你后面拿一个小卡子这样把它卡住，可能就会稍微紧一点。
但我认为它这个帽子可爱的地方就在它就大大的，然后它还有黑色，我还淘到了一个这个帽子，哦，这就是黑色的 ，sorry， 那我黑色的也试戴给你们看，黑色的有点脏脏了，黑色的就是这个样子的。然后这个也是我网淘到的，就是一个这种型的帽子，这种型的帽子我觉得最近也挺流行的。但这个帽型呢，可能就稍微有一点点，就是会容易变形，所以就是要注意不要压到它。然后接下来推荐两个帽子，是这样的。这个帽子呢，就也是我非常爱，为什么呢？因为就有时候去机场的时候，或者出门吃饭的时候，头发乱糟糟的，戴一个这个帽子就马上就可以出门。然后它也可以遮的稍微低一点，然后戴的高一点也可以。它这个帽型也算是比较好，然后它这个帽子就为什么好的地方就在于说这个帽子挺，因为它里面是这种有点麻料的，然后它就是有一个双层的一个设计。然后接下来呢就是一个，这个跟刚刚白色那个帽型还挺像的，也不会太塌，但还可以稍微瘦一下脸。所以这些就是我的一些帽子的推荐。OK， 接下来呢就是我的鞋类的分享吧。其实我之前一直想要做一个球鞋合集啊，或者是之前你们老催跟我说要做一个那个就是 Roger Vivier 的合集，因为之前我不是做过匡威的嘛，就有人说想要看我做 RV 的合集，但是因为我当时 RV 就是散落在世界各地，就我波士顿也有 RV， 然后北京也有 RV， 所以我就一直没有把他们集合在一起，但最近准备好了就会给你们做一个合集。那今天呢我想要给你们看的是我的拖鞋，因为我非常非常喜欢买拖鞋，然后我最近就新买了几个拖鞋，我觉得很可爱，就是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们推荐，应该是不，你这样暴露了我今天穿了一个粉的睡裤。好，这个拖鞋呢是我这几天也经常穿的，然后我拖鞋基本上平时都会买比自己的码再大一个码，所以我平时穿36，那我就买37号的拖鞋。还买到了一个拖鞋，就是这个，我觉得这个超级可爱。但这个穿起来呢，就它这个底会稍微比这一种毛毛的来的硬，但是它就是颜值可爱。我该怎么给你们看呢？来吧，展示。就是这样子，就很可爱，这个也很可爱。我当时实在没有忍住，就是买了3双，因为，怎么说，就它这2双呢，我觉得是一定要一起买，因为它2颜色就配起来很可爱嘛，一蓝一粉。我该怎么给你们看呢？来吧，展示。就是这个样子，然后蓝色就会比较优雅一点点，但蓝色非常显白。你看 Saki 在哪儿？然后之后还入了一个这个黑色的，黑色我是觉得不一定要在家穿，我觉得可以在外出的时候就加个白色的袜子什么的，然后可以配着大衣一起穿。这双是我新买的，但是我还没有穿过。就是如果你要入你的第一双 RV， 或者是你就想买一双 RV， 但是平时能穿戴率高一点的话，那就是这一双。你可以看到有一点点脏了，但是这双算是我2020年穿戴次数最多的 RV。 首先它很增高，再来就是它比较百搭。还有一个我经常收到的一个问题，也是关于鞋的，如果我说你穿的那个分趾鞋，那你里面的脚趾头究竟是真的分开，还是就是它只是一个造型呢？在这边想跟大家说是真的分开了。这两双我很喜欢这种鞋型，但是就是要怎么穿呢？答案就在这里。它这个呢也是我在上面买，所以当我穿上这个分趾袜之后，我的脚在里面就会舒服一点，对应着这个。这其实挺好笑，但是有些人能接受这个分趾鞋，有些人接受不了，但我自己个人是很喜欢的。接下来呢有一个这个想要跟你们分享，就那天我圣诞节的时候我拍了一张照片，就是跟 Saki 然后在圣诞树前，然后我披了一个就是毛毯，然后就有人问我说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毛毯，然后它这个系列还有外套和背心什么的，这个样子的。我这个配色实在是，因为我本来没有想到自己会露到我的睡裤，
那接下来呢，每个人总会有自己一直一直一直重复穿的裤子，那这三条裤子呢就是我的纳比神仙裤子，这三条裤子真的我们不能没有他们。因为当时其实怎么说呢，我跟 Converse 合作这么多年，就是也一步一步看他们的衣服越来越好看。平时就是他们除了给我写鞋以外呢，我平常拍完广告会挑哪些我喜欢的。那这条裤子呢，这条已经它本来是黑的，现在已经被我穿灰了，然后里面就都有一点就是起球了。它的版型怎么说，它有一点工装裤的感觉，不对，它就是一条工装裤。然后但它这 工装裤又是那种稍微有点七分的，然后它有一个神仙设计，就是它这个裤脚你可以去调节它，就是你要稍微宽一点呢，宽一点裤脚，还是说你要稍微收紧一点变束腿裤。然后它就是在它整个裤腿上面就有设计很多个口袋，就看似普通，穿上其实它就是也没有到惊艳的程度，但是 我对裤子的要求就是说它要百搭，所以我就非常感谢他们出了很多条颜色的，先有一个卡其色的，军绿色的，再来就是一个黑的，我希望他们再出一条白的。所以这三条裤子呢，基本上就是我出差我就一定会带的。我建议稍微买大一点的，因为那天我拍广告的时候我穿到了一条 S 的，那我觉得小号对我来说就会太贴，那我就建议说你们可以买比平常可能大一码的裤子，这样就是不会勒肉肉。好，然后接下来就是一些新的想要开箱的就是好物，就我最近新入了几个黑胶，然后 我就跟你们一起把它开箱了。买黑胶也是我一直都很喜欢的事情。你们记得之前在波士顿的 vlog 我录了一个我第一次买的黑胶唱片机，对吧，就是 Billy 的上一张专辑，可以打开来看一下。因为现在黑胶唱片都很 fancy， 它有些时候它那个黑胶做的不一定是黑胶，可能做的是透明的或者红色或者晕染的，就是还挺酷的。打开来看，它这个第一页就是一个歌词本的感觉。哇，这个是黄色的，你看我刚刚就说现在黑胶不只是做成黑胶的样子。哇，这个绝了，在太阳底下，然后它上面刻的就是也是 side A side B， 然后它这个字体也非常的可爱，真的好好看。其实都不太能，应该是不能摸。对，好看好看。这个是什么？这个哦，这两个都是落日飞车的专辑，它这个就稍微做的比普通的黑胶要小一点。然后它，哇，这做的好好，因为它外面有一层薄薄的，就是一层纸，然后它的歌词是印在了就是这个后面。这个保护的很好啊，就是它在阳光下是有点透明的，它有点就是那种香草的这种黄色，还是一样，就是落日飞车。我觉得这首啊，这个时候就应该要放一个落日飞车的 BGM 配着这个阳光。装到你要配合我，三二一。Every time you leave my place, I do wanna say it to you, my babe. I won't be too late. 我自己也有做过一张红胶，然后就是我的第一张专辑15古典的那一张。真的拿到自己的黑胶的时候就会觉得哇，很开心。好，那这就是我的黑胶唱片的一个开箱。然后呢，接下来呢就是这个故事很长，但我也想讲给你们听。就是呢，我昨天收到了
村上龙给我寄的些小礼物，他给我打印了一个小的文件夹，然后上面就有一张这个纸，那个你们看看，欧阳娜娜小姐您好，日前收到您赠予的球鞋，实在很棒，我非常感激，为表谢意，仅此回赠我与 Porter 合作联名新作，希望您喜欢，由衷祝福您耶诞佳节快乐，并迎接美好的新年。然后有他的一个签名，我觉得好 sweet。 然后我来讲一讲我是怎么和他联系上的，因为我自己也是一个他的粉丝，然后就是在前两年的时候我有开始关注他的一些东西，然后包括买他的这个就开看 Kiki、也买了他的版画，那当时也是我第一次就花钱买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作品，所以就是现在就是能和他联系上，我觉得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是怎么这件事情怎么发生的呢？必须要讲到几个月之前，有一天张导在看 Instagram 的时候，他就说我怎么看到村上龙关注你的 Instagram， 我说怎么可能，然后我一看发现是真的，因为我的 Instagram 就是没有关注任何人，就只有关注我姐姐跟我妹妹还有张美人，所以我就不会知道说别人关注我。然后在这个之后呢，我就刚好和 Converse 出了我的就是联名的那个鞋子嘛，我就心想说那我如果私信他，不知道他能不能看到，然后我就私信他，我说嗨，我说你好，我说我跟 Converse 出了一个新款，然后我想要寄给你，不知道麻烦就是说可不可以给我一个地址，就说希望你可以喜欢。然后他就回复我了，他就说可以啊，当然没问题，他就给了我他的就是那些收件地址什么的，还有他的鞋号。然后呢我就这个鞋子寄给他了，然后寄到了之后呢，我就我也没有想说他会发或者是怎么样，但是他就发了一篇 Instagram， 就是他拿着我的那双鞋，然后录了一个视频，还 at 了我，然后我就很开心，我觉得说就是他人特别好，然后主要是我觉得是没有想到说自己就是喜欢的一个艺术家会和自己能有这样子的一个互动吧，所以他就寄了就是几个 cushion 给我，有一个金的，然后有一个银的，还有两个小的，还有一个是就是包包，这包包也超级可爱，就是这样子，很可爱吧。然后它就有这个链条，然后这链条上面还有一个小花，所以就反正就是总之就是非常开心。好啦，那我今天的 Nabi's Goodie 就到这里结束了，就如果你们喜欢的话继续告诉我，然后二月的 Goodies 我也给你们安排上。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结束啦，希望你们喜欢，拜拜，下次见。Thank you.